我造了个月亮。今天下午路过这里，一个不起眼的地方，原来也有这么美的风景。想把白天的美一直延续到晚上。我们今天想在这边造个月亮。最近夜以继日的制作月亮，正好收到了一个新的床垫，做累了就躺下来感受一下它。我们装着月亮出发了。希望有一天晚上，你在城市的某个角落发现这个月亮，也能想到身边曾经也有一个为你摘月亮的人。